是的，可以有的激情，咱的这个红霞交通路红心目标，咱的诸位有来慈悲。那有来吼，真是的，咱的妈祖，我们来进行的咱这个吉安消灾，啊，咱这个专门吼报告啊，这个疏通这个大发挥。因为很主席吼，那这个整个间隔台湾有这个疫情然后啊，所以咱希望咱的借着咱新的规律啊，会当会把咱这个疫情早日消除。那来就是吼，咱的这全间隔的台湾的人民，让咱身体健康，事事如意，啊，让咱的经济会当愈来愈好，啊，带动咱的经济。啊嘛，希望着咱的这个天上圣庙诸位神像，让咱的老祖宗，甲着咱的这个文化的三妈，以及着咱这个五福三千岁吼，啊，咱三王安尼，甲咱扶持。啊，予咱这个科电吼会当顺时。那至于呢，这个意义吼，人大家听就知影，有啥物？吉安，祈求平安，吼、哦，那消灾，消民灾的。那我们再来请专门，就是我们把不好的哦负能量转掉，哦变成正能量，这个专门。哦，啊来给我咱的报告，那伫这个疫情有足侪人吼，啊拢安尼，无法度去探家，来补一下灾况。啊、来束缚，因为最束缚的上阿边，我们会先祈求平安，啊，把灾厄消除。所以阿基用上天来带给咱这个福报，安尼以上是安尼，互你了解。谢谢道长。好。